大胆一点，住进九龙城寨。出来看看，大老板罗王九追到了九龙城寨，总算进入了保护区。可是，一毛钱都没有的他，每天都只能睡到别人家的窗沿边。幸亏好心的理发师发现了，并收留了他，还叫二舅妈推来了装修神器朱小邦，直接点设计我家，再搜小区名，秒出我家布局图，还免费生成了我家的 3D 设计图。于是立马照着装，帮他改造这个窗沿房。首先上下镀锌方钢往外延伸做框架，中间横竖焊接更牢固，再找二舅妈借几颗膨胀玻璃，把它牢牢地固定在墙上，铺上专业压型钢板，再加密田字格钢筋网，浇筑混凝土，耐用10000年，记得断桥系统玻璃封窗，隔音隔热保温效果好。二，靠墙做一组衣柜，上面存放过季被褥，下面全做挂衣区，陈洛君的日常衣物全放下，移动盖板，日常杂物随便放，空间一点也不浪费。盖板上方摆放各种文学名著，陶冶情操，开关插座装床头，手机充电不发愁。旁边陈洛君的臭鞋子几把几把全放下，关上玻璃柜门挡灰尘，陈洛君再也不担心睡觉能闻到脚臭味。三，再去二舅妈家搬一张折叠的沙发，沙发打开瞬间秒变一张超大舒服的床，靠窗安装折叠层板，放上电脑就是陈洛君的办公区，工作累了还能当餐桌使用，一边享受城寨的招牌叉烧饭，一边欣赏风景，不用了收起来也不占空间。四，靠墙装个智能马桶，陈洛君可以在里面进行排山倒海，顶上安装花洒就是淋浴区，旁边定制组合柜，陈洛君再也不怕饿肚子。记得旁边嵌入大单盆，下面放个洗烘一体机，亲您送的衣服洗完烘干直接穿。上方装个智能镜柜，放满调味料和洗漱用品，装上玻璃隔断，干湿分离。最后装个投影仪，可以和四仔一起观看香港小姐选美节目。